欢迎来到动物园，现在是动物们睡觉的时间了，你愿意帮忙吗？让我们去看看还有谁还醒着。晚安，无尾熊。你好，无尾熊。它一整天都在树上吃树叶，现在终于准备休息了。对无尾熊说晚安，并祝它做个好梦。晚安，无尾熊。晚安，袋鼠。你好，袋鼠。它一整天都在跳来跳去，现在累了，准备睡觉。你能帮助袋鼠闭上眼睛，并对它说晚安吗？晚安，袋鼠。晚安，袋熊。你好，袋熊。它一整天都在挖洞，现在很累了，需要休息。你能对袋熊说晚安，并祝它做个好梦吗？晚安，袋熊。晚安，大象。你好，大象。它一整天都在水中嬉戏，现在准备入睡了。你能对大象说晚安，并祝它做个好梦吗？晚安，大象。晚安，老虎。你好，老虎。它在它的围栏里徘徊了一整天，现在终于准备休息了。对老虎说晚安，并祝它做个好梦。晚安，老虎。晚安，企鹅。你好，企鹅。它一整天都在冰上滑行，现在是睡觉的时候了。你能帮助企鹅安心地入睡，并对它说晚安吗？晚安，企鹅。晚安，猴子。你好，猴子。它一整天都在树上荡秋千，现在准备睡觉了。你能对猴子说晚安，并祝它做个好梦吗？晚安，猴子。晚安，大嘴鸟。你好，大嘴鸟。它一整天都在森林里飞来飞去，现在需要休息。你能帮助大嘴鸟闭上眼睛，并对它说晚安吗？晚安，大嘴鸟。晚安，斑马。你好，斑马。它一整天都在草原上奔跑，现在需要休息。你能帮助斑马舒服地躺在草原上，并对它说晚安吗？晚安，斑马。晚安，长颈鹿。你好，长颈鹿。它一整天都在吃树叶，现在需要休息。你能帮助长颈鹿舒适地躺在草原上，并对它说晚安吗？晚安，长颈鹿。晚安，兔子。你好，兔子。它一整天都在草地上跳跃，现在需要休息。你能帮助兔子闭上眼睛，并对它说晚安吗？晚安，兔子。晚安，动物园。现在所有的动物都已经闭上眼睛并睡着了，现在轮到你闭上眼睛，梦见你今天在动物园的所有冒险。晚安，小朋友。晚安，动物园。